黑夜与白昼拥有着不同的璀璨，因为有你，世界才如此闪耀。有了你的奉献，才让我们一往无前；有了你的坚持，才让我们更懂得爱的力量。唯一的你，值得拥有独一无二的人生。你的璀璨，交织着耀眼的光芒。我是王一博，致敬每一位女性。